核武器是人类目前为止制造和使用过的破坏力和杀伤力最大的武器。核武器爆炸的瞬间可以释放出巨大的能量，包括光辐射冲击波、早期核辐射、核电磁脉冲等。它的伤害不光表现在爆炸的一瞬间，它爆炸之后可以对这个区域造成大面积的核污染，受到污染区域的生物会受到大量的核辐射，进而导致基因变异，并且核辐射几十年不会消散。核武器对于一个国家而言，战略意义远大于实战意义。一个国家拥有了核武，也就具备了一种对外拥有超越常规军备的武力震慑，也从一定程度上加大了其外交筹码和硬性强度。那么，制造核武器需要多长时间呢？美国在1942年6月开始研制第一枚原子弹，到1945年7月研制成功耗时3年零1个月。前苏联从1942年开始研制，到1949年爆炸成功用了7年的时间。英国从1945年开始研制，到1952年爆炸成功用时7年的时间。法国从1945年开始研制，到1960年爆炸成功用时15年的时间。由此可以看出，各个国家研制第一枚原子弹所用的时间都在3年以上。万事开头难，所有的第一次研发都是使用时间最长的，还是有一些国家可以在很短的时间内制造出来核武器的，比如日本。关于日本拥有可以制造核武器的潜力，一直都存在着很多的说法。有的人认为，日本有着世界上非常顶尖的工业实力，如果他想要制造核武器，最多7天就可以生产完成。在美国，也有网友猜测，日本只需要几个月就可以制造出核武。继而根据日本一些高层官员的透露，日本想要造出原子弹，只需要183天就可以完成。日本现在已经拥有49座核反应堆，核武器制造所需要的原材料是由货布，而49座核反应堆布的年产量在10吨左右。目前，日本已经囤积了40余吨的布，其中10吨在日本境内。如果日本高层官员说的没错，那么日本境内部的存储量可以制造大约1200枚核弹头。日本是一个妥妥的核武器潜能大国，研制成功后想要批量生产就容易多了。随着现代工业的发展和核技术的成熟，美国和俄罗斯只需要2到3天就可以生产1枚，法国可以8至9天生产1枚。据统计，截止至2019年，全球核武器库存总量约13865枚，其中有3750枚已经部署在作战部队，而全球核武器库存中的90%以上都归美国和俄罗斯所有。俄罗斯是目前世界上拥有核弹头最多的国家，苏联在1986年就已经拥有45000枚核弹头的库存，但在上个世纪90年代末，核弹头库存数量减少了50%，而目前俄罗斯拥有6500枚核弹头，位居全球第一。这其中包括可以用远程运载系统发射的战略弹头，以及射程短、产量低的非战略弹头，已有1600枚核弹头部署于部队。而美国拥有核弹头的数量仅次于俄罗斯。在1967年，美国的核弹头库存数量达到最高峰，31225枚，目前拥有的库存为6185枚核弹头，其中的1750枚已部署。从美国和俄罗斯拥有的数量就可以看出，核武器批量生产的效率还是挺高的。那有的朋友就会问了造，这么多的核弹头得花多少钱？不得把国库都掏空了吗？其实，核弹头的造价并没有想象中的那么贵，相较于某些导弹来说，反而很便宜。比如1枚弹道导弹的价格，可以买10多枚核弹头。如果它很贵的话，以俄罗斯1年400多亿美元的军费，怎么可能养得起6000多枚核弹头？按目前来看，1枚核弹的造价成本也就几十万美元而已。在1981年，美国制造的 W84 型核弹头，其 TNT 的当量在200吨到15万吨之间，而售卖价格为110万美元。在1990年制造的 W80 型核弹头，其 TNT 当量为5万到15万吨之间，而售卖价格为72万美元。如果考虑到通货膨胀的话，在1990年 W80 型核弹的实际售卖价格还不到1981年售卖价格的一半，这也只是从售卖价格上来说。如果从实际制造价格来说，肯定还会比售卖价格再降低一部分。而美国的民兵3型陆基洲际弹道导弹的制造成本为484万美元，俄罗斯白杨 M 陆基洲际弹道导弹的制造成本为2500万美元。由此可以看出，核弹的制造价格相较于而言真的不算高。虽然它的成本不算高，
但也不是随便哪个国家想造就能造出来的。对于制造核武器的原理，很多上过高中学过物理的孩子都知道，而制造核武器的理论知识已经不是什么秘密了。就算是这样，很多拥有核武器的国家依然还是制造不出来。那为什么在理论知识这么透明的情况下，还是制造不出来呢？首先，制造国需要拥有相关的设备以及人才，毕竟从理论到现实还是有很大的区别的。想要将生产、制造到爆炸的过程中的每一个环节都维护在一个正常安全的范围内，还是需要很高的技术的。如果不具备核心技术，就想着开始着手制造原子弹，这简直就是在自取灭亡。毕竟，核弹不是一般的炸弹，它在研发的过程中有着很多不确定性的危险，稍有出入就可以带来无法想象的后果。想要规避这些危险，就必须要有核心的技术。而目前，基本上所有的小的国家都不拥有懂得核心技术的人才，自然也就不敢盲目地着手去研究。就算成功的研制出来了，后期的维护能力达不到，也会带来更为严重的灾难性后果。所以，就算是理论摆在面前，没有人才和设备也是徒劳。其次就是制造核武器所需要的原料，而制造原子弹的主要原料是铀235，它需要从天然的铀矿石中提取。目前全球已经探明可开发的铀矿石也只有500万吨。铀235虽然在铀矿石中的含量为0.7%、11%左右，只需要几十公斤，浓度在90%以上的铀235就能造出原子弹来。虽说提取浓度90%以上的铀235比较麻烦，但是对于能拥有原子弹这样的核武器，这也只是非常简单的小事情。然而，日本也是世界上唯一一个受到过核武器攻击的国家。1945年8月6日，美国在日本广岛投掷了第一颗原子弹。小男孩的爆炸对日本造成了毁灭性的打击。爆炸还遗留下了大量的放射性物质，在之后的几十年里，这里成了一座空城，成为了无人之地。很多生物都受到了核辐射，造成了死亡和变异。广岛这几十年来寸草不辄，也是人类历史上核武器第一次在实战中使用，也让人类第一次看到了核武器的庞大杀伤力和破坏力，真实的感受到了核武器的可怕。真正的希望，无论在多久的将来，都不会再次使用核武器。愿世界和平，永无战争。感谢您的观看，如有补充或建议，欢迎留言讨论。